换作训服，十分钟之后训练场集合。干嘛？哎，喂！到底干什么？跑步。啊,啊？啊,啊什么啊？要么跑步，要么下去跟他们一起练。 我，对，梁木子，你疯了吧？赶紧的，来。为什么？为了你自己。你又不是我的上级领导，我凭什么听你的？旅长说你这么一点小意外就能把脚给扭伤了，说明你缺乏锻炼，特意跟你的上级申请，让你作为编外人员参训。什么？增强你的体质，怕你以后再有危险。可是。 是伤员，你不是痊愈了吗？走。哎，我我自己走。来，跑起来，跑步。你别拽我，我自己会跑。你自己跑,跑。好啊。速我追到你就揍你啊！来了。我自己跑，快跑。 别跟着我！如果遇到危险，第一件事就是逃跑，知道吗？追一百米，手臂摆起来，别太高。跑！啊！不准停！继续我自己跑！ 这是手枪也要练，旅长特批的。新兵连我只打过步枪。站这儿，最前面的人行靶。 准了，梁木泽，我真没打过手枪。手枪跟步枪差不多，调整呼吸，放轻松一点。是会有好多崎岖的经过，要前往幸福，沿途难免有风波。别紧张、啊。

当时交错，有些话不用说你都听再来。有成为彼此啊！混蛋梁子，拿我当战士一样训，还说没吼我。 两个人共用一生，造个梦。 同志们，近一段时间，我国东南地区正在遭遇暴雨洪涝的严峻考验。为保护人民群众的财产安全，上级命令我们驰援灾区。对于即将打响的战斗，我只提一个要求：向险而行计划，驰援即发。 守护堤坝，暴雨不停，全部收兵，听白。出发。